我告诉你，我爹正在到处派人去抓你，说要把你当做礼物送给巡捕房。谢谢你。你一定要小心。子涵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我会记在心里的。总算说了句人话。好吧，这次我就原谅你了，以后你不许这么对我。没有以后了，我是个土匪，现在跟你爹又结下这么大的仇，以后我们还是不要再见面了。你说什么？我们以后不要再见面了？我们是歃血为盟的兄妹，要不要绝交，不是由你一个人决定的。我不想多说。妈，怎么去了那么久？打听到什么了吗？妈，我见到承恩了，他正在一个地方养伤，应该没什么事。那就好。啊，子涵，你千万不要让你爹知道承恩的住处，要不然他不知道还会做出什么事来。妈，我这一路上都被蒙着眼睛，就算爹逼我说，我也不知道他在哪里啊。妈，他们都说爹不好，说爹干了很多坏事，是真的吗？他们还说爹走私鸦片，这到底是不是真的呀？会不会就是指上次陷害陈恩的事？可是陷害他也得有实物啊，反正我是没见着。妈，你见过吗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肯定
定是张承恩那帮人在报复。对呀，大舅房里有个跟他们共过事的伙计说，虽然那三个家伙都蒙着面，可他认得出来，肯定是高飞他们一伙的。没错，我让你们去抓高飞的，你们都干什么去了？跟的人呢？跟哪儿去了？我养你们这帮人是干什么吃的？就知道成天回来给我报丧，连几个宵小之徒都对付不了吗？梁总。 这可不是几个宵小之徒啊，他们手里都拿着大家伙呀！他们从哪儿弄来的？不知道。不管那么多了，他们要跟咱们来硬的，我就跟他们来软的。哼，我就不信，到时候他不栽在我的脚底下。 等了，瓮中捉鳖。真的，你们把俱乐部和大酒坊闹得天翻地覆，真是太刺激了。哎，飞哥，还有什么事？快说说啊！等着吧，这只是刚刚开始。我跟你说啊，他身体状况没问题，得抓紧时间。拜托，拜托你们大夫，一定要多费心。这个手术一定要成功。好，这个手术对我们来说应该没有什么难度。好，谢谢，谢谢啊。 何总，陈哥怎么样了？我能进去看看他吗？张董做了一上午的检查，人很疲倦，刚睡着。你呀，最好别去打扰他。何总，你就不用再来了，这里有我们照顾呢。回去吧。那也好，我先走了。高老弟，这里一切就拜托你了。没问题，放心吧。 飞哥，码头有人带来话。 起来了，好多了。谢谢先帝，哥，你找我什么事啊？来，坐，哥想和你好好聊聊。你说是高飞，我就得抓人。你好像搞错了程序吧？再说了，我要是抓了高飞。 你不怕他们咬住你不放吗？哼，我怕什么？证据到哪里，你就办到哪里嘛。算了吧，事情捅出来，对你也没什么好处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你是要心照不宣呢，还是要一查到底呢？难不成我的俱乐部、烟馆还有酒坊，就这样平白无故的让人给砸了吗？那也是没办法。 就当破财消灾吧。我不会甘心的。我说了这么多，你怎么就听不懂呢？一句劝，在事情还能收手之前，你和张承恩的恩怨一笔勾销吧。否则，我也不能保证你全身而退。你说这话什么意思？新上任的总监罗杰对徐明的死很重视，逼我一定要破案，树立巡捕房的威信。 我能不全力以赴吗？是不是江映红在这位罗杰总监面前说了什么？我看，我得找个时间去拜会一下这位罗杰总监了。你觉得如何？新官上任三把火，我劝你啊，还是先观察一阵子，别自找麻烦。孙队长不愿意帮我，我也不会勉强。 我可以自己想办法解决。不过，真要是到了关键时刻，还需要孙队长你多多的关照啊！你别忘了，咱们俩穿着同一条裤子，我要是摔了跤，
我想你也站不稳吧？看着办吧，别让我对上面没法交代。<笑>那咱们俩就说定了，希望我跟孙队长能够继续合作无间。<笑>好了，我得走了，免得让人怀疑。请。 这个小人，等我当上了花董之后，我看你拿什么嘴脸对我。会长，有什么吩咐？走，带你们两个去个好地方。为了保护我跟婉仪的婚姻，我想带她离开上海一段时间，远离那些熟悉的人和事，远离商都，得赶紧稳定了再回来。那嫂子知道吗？我还没跟她说呢。 我想先问问你，如果你同意的话，我就跟他说去。你这不是开玩笑吗？这是夫妻俩的事，你问我干什么呀？我们这一走，三年五年都不一定。我的意思是说，照顾爹的重任就交给你了。要走这么长时间啊？不行，这个任务。 我完成不了。应红姐，店里头都没什么客人，生意比以前差好多呀。你别急啊，我对自己有信心，生意一定会慢慢好起来的。嗯。应红姐，嗯，以你原有的积蓄，再加上徐队长的房子和存款，生活应该不成问题。干嘛还开这家咖啡馆啊？ 虽然现在是衣食无忧，但你也看见了，我每天无所事事的，像个废人。你觉得这样生活有意思吗？是有点没意思。我这个人啊，一生就会干两件事，一个呢就是唱歌，另外一个就是开咖啡馆。现在徐队长人虽然不在了，但是我也不能出去唱歌。他是个有身份的人，我要顾及他的面子，就只能开咖啡馆了。嗯，我懂了。 徐队长是个好人。<笑>这回重新开张，我绝不会再轻言放弃了。我要把这个咖啡馆当做我一生的事业。姐，你就没想过再嫁人了？不能嫁给自己心爱的人，就不如不嫁。来三杯咖啡。 讨厌，又是他们。让我来，你去吧。梁会长，好久不见啊。哟，怎么这么静悄悄的呀？您的意思是想说好冷清吧？想想从前，还真是大不相同啊，可以说是今非昔比哦。<笑>就是打发个时间。 生意好不好无所谓，图个乐子。哼，这徐明才走多久啊？老婆就出来抛头露面，他能走得安心吗？哎，住口！怎么可以对江小姐这么没礼貌啊？是。<笑>对不起啊，都是些粗人，说话不好听，可别见怪啊。没关系，只是我很抱歉。 今天小店刚刚开张，糖正好用完了，没来得及买。不知道你们几位喜不喜欢喝黑咖啡呀？如果不喜欢，那真的很抱歉了。适配，请慢用。梁会长，咖啡在这儿，请慢慢享用。 会长，既然咱们这么不受欢迎，还在这里受什么气啊？我还不只是今天来而已，往后的日子呀，我还得天天来呢。我梁金宝这么照顾徐队长遗孀的生意，谁还敢说徐明的死跟我梁金宝有关呢？我梁金宝可是徐明最好的朋友啊，是不是？啊，<笑>对呀、啊。
好朋友，好朋友。哥，有件事，我你说吧，什么事？有人告诉我，说爹走私鸦片，是真的吗？不要紧，这是有人眼红咱们公司生意好，有人恨爹，恶意重伤。你听谁说的？没有没有。是听张承恩说的吧？不是，不是，那个我跟他说不着这些。你瞧你脸都红了。看来承恩不只是收服了婉仪、方仪，现在连你也想着他。我不光是做丈夫失败，做哥哥也失败。你快别这样说了，其实承恩哥他，哎呀，承恩哥眼睛都伤成那样了，他还没有怨你一句。你见过承恩了？他眼睛伤成什么样了？啊？我没有见过他，我是说那晚。他被爹打成那样，子涵，他，别解释，我是你哥，我是看着你长大的，你骗不了我。承恩在哪？我真的很想见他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不会告诉爹和任何人的。他在哪？哎呀，不行，对不起，我不是不相信你，只是爹那晚的行为实在是太可怕了。我已经答应他们，绝对不会向任何人透露承恩的行踪的。天下无不是的父，不管爹做过什么，他都是咱的爹。这个说法我不能苟同。是，我也不希望爹犯错。可是。他把上一代人的恩怨全都报复在承恩一个人身上，爹真的太残忍了。他已经不像我爹了，我不能再接受他了。哎，老爷，你可算回来了。嗯。什么事？那个吴经理呀，打过两次电话来找你了。哦，哎，梁总，我可找到你了。好，陈妈，下去泡两杯茶。哦。什么事那么着急啊？到我书房说吧。哎。好消息啊！好消息，查到张承恩的下落了。他现在人啊，就在圣玛丽医院后面的私人诊所里面住着。真是太好了！我就不信，这回他还能逃出我的手掌心。而且我听说呀，张承恩的眼睛瞎了，这是老天爷照顾我们，给了我们一个下手的机会。没错，这回咱们得好好的谋划谋划。绝对不能再对他手软，也绝对不能再有任何的闪失。哎，张承恩身边这帮亡命徒啊，个个都不是省油的灯，有他们护着他，还真难接近。陈妈，我来吧。这没关系，你忙去吧。哦。上回我让你去办的事。现在办得怎么样了？消息我都放出去了。嗯，那好，就等着那个叫高飞的一出现，我们就放心，我都安排好了。现在就怕那帮家伙不来呢。哼，他们不会不来的。真东西都放在那里，还怕他们不上套吗？而且巡捕房那里，我都打好招呼了。到时候他们会配合我们的。这次是要活口
什么人？哦，爹，是我。进来。爹，陈妈她一时走不开，我替她送茶来了。嗯，爹还在谈事情，没你的事了，先出去吧。哦，我知道了。 陈妈，陈妈，哎哎哎，小姐，你去哪里呀？停车，停车！小三，小三，我是大小姐，你找我干嘛？我找高飞啊，你知不知道他在哪里啊？ 你不是找过他了吗？怎么又找他？哎呀，这次情况不一样，有人要陷害他，害他的命呀！要害他的命？啊！是不是那梁金宝？你爹说的。哎呀，你别管那么多了，你快告诉我。哎，你倒是说呀！你让我想想。哦，他说去华盛年沙场了。华盛？哎哎哎，我去大府里。 我先进去探一下，你们两个在这里等我。知道了。来，阿哥，我先干了啊！啊，你先干，你干，干好了。哎呀！ 干什么？我爹到处派人抓你，你赶快走吧，这是一个圈套。圈套？既然是圈套，你怎么会知道？这些我以后再告诉你。我求求你，快点走吧。不行，我既然来了，就不能拱手回去。哎，你别找了，再不走就来不及了。你快点走吧，我求求你了。哎呀，你烦不烦啊？要不就走，不然就留在这儿，看看爹到底是什么人。 上当了！高飞，高飞，快走吧！高飞，我求你了，快走吧！ 看看，我没骗你吧？这回你知道你爹是什么人了吧？
里面的人听好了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识相的赶快机械投降！我爹来了，再不出来，我们就不客气了。高飞，你不能出去！你干什么？把我当人质，他们不会打我的。哎呀，你先别管那么多了，你给我走啊，走啊！ 不管是死是活，都给我弄出来！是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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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我要去救飞哥！等一下，你放开我！等一下，现在冲出去只能送死，根本救不了飞哥呀！去，看看是不是他，把他的尸体给我丢到江里喂鱼去。是。范小姐。 怎么会这样？子涵，
你放心吧，你眼睛会治好的。别担心我，我没事。陈哥，陈哥，在外面稍等一下吧。 张晨，张晨，张晨在逃跑的时候被钱给打死了，尸体呢？掉到苏州河里了。有没有被人发现？没有，没有。
易红姐，那有位先生找您。啊，在那儿呢。江小姐，我是何寿成，我有重要事情要告诉你。这边请来。何先生，有什么要紧的事啊？江小姐，令弟小三为了救张董，他……你说什么？小三他怎么了？ 张董正在手术，小三看见门外有梁金宝的手下，他就换上了张董的衣服，调虎离山。不行，不行，他被枪杀了。你说什么？小三。 请问张恩的母亲在吗？啊，我就是。请问我们是巡捕房的，请你跟我们到太平间去认尸。什么？因为尸体在江里太久，都泡发了，你要看清楚了。 小兰，伯父，伯父，身体腐烂的太严重了，根本就认不出来，认不出来。徐夫人，你也来。孙队长。
张成恩的母亲。哦，孙队长，请你一定要抓到凶手，不能让我儿子死得不明不白。这个不用你说，抓住凶手本来就是我们巡捕团的责任。我已经下了命令，一定会抓住凶手的，给您一个交代。请节哀顺命，不能让他死得不明不白。伯母，我们先回去吧。伯母。队长，别看了，尸体已经高度腐烂了。